又看到这个展示窗，然后你就知道哪里了哈。现在又来杀戮 Pit Stop 重机补给基地。今天是3月11号，在货柜在对面的货柜里面，大概应该快半没几个礼拜，因为卡在那个肺炎的关系，哦，大家都 delay 了。今天终于这一项来，整个10。哦，这次改的差不多了，该修该改的都差不多了。RK 前后磁盘，哦 ，RK 前后磁盘，它是525X， 哦，525的，哦，跟 R600 一样，因为大概半个月前嘛，已经换 RK 黄金链了，黄金链，上次也来保养过链条，现在就插磁盘哦。我们等一下等温宇把旧的磁盘换下来，给大家看一下 MT0 用了，依我牵测以后啦，用了大概18000公里哦的 MT0 原厂。磁盘，我牵测以后了，都要看它的会有没有变尖。好，等一下来看看。我们看到，哎，那对啊，哇塞，那个大磁盘上去了。RK 的磁盘就是不灵不灵的，以前第一千也有，然后第一千跟 NT0 的那个磁盘链条都是 RK 525了，没错，应该都是 RK 525，对。我，哦，那边是旧，等一下我们再近看，看到那18000公里，我跑了哈，到我手上是跑18000，那个磁盘看到变尖，等一下知道。然后 RK 的那个它的磁盘链条一样，都是它有那个特级钢材质，哦，抗锈、防耐酸蚀，就是比较耐那个一些，比如说雨天还有。可能你跑一些山，一些常常链条那边就是卡什么砂石、青苔那些很多细菌的，很多杂质，哦，那比较可以耐那一些。啊，当然也是定期要洗一下链条哦，都要洗一下，磁盘也要洗。一般来说，全磁盘都是因为它要拆那个盖子哦，有的人就比较懒惰，还是建议一段时间要拆来洗一下，不然里面那个砂石都杂质会堆积在前面磁盘那边。哦，扭力扳手，来 Pit Stop， 绝对放心了哦，都是扭力扳手上了。哦，里面很多有你哦。啊，感谢文宇啊！啊，现在 NT0 正式的100%健康。好，没错，看新旧磁盘，我这用18000，我签来以后用18000公里的磁盘，旁边。这样算尖吗？还没哦，好像还没到很尖。嗯，哦，那一说啊，哦，有你都卡在那边了哦。对对对对对，还有个新的 RK 525磁盘，这是18000公里的啊，旧磁盘。好，有个点吃这边。哦，有，那边有哦，往后吃哦。哎，欸，对，还有方向哎。好，撞的时候这边。哦，撞的时候这边，哦，这个就，也是有，好像也是有各种方向。好 ，OK， 谢谢文宇。好，完成了耶！ Yeah， 整个10，再就是哎，谁掐了？轮框你看已经黑成这样了，呵呵，真的谢谢 Solo Piston， 所以说哇，真的是太棒哦！离家5-6分钟就可以保养维修，一次搞定。然后整个料件就是也卡在这次，真的是卡到肺炎了。如果没有那个冠状病毒，其实一个月内哦，2-3个礼拜全部都到，全部到货。其实我前面过年的时候，那时候 RK 练很多，好几样都已经到了哦，好几样都到了啊。其他的就快排啊，壳就是有那个肺炎关系哦。所以现在如果能定料，应该是都超快了，一下就到了。感谢杀戮重机补给基地。然后先 T0 现在健健康康，来鳞片都还算够哦。啊，不过后轮的，后轮都还很多，前头都还算多啊，真的，对。哎，阿姨说还差快500就快没了。他没有说轮胎了。哦，轮胎啊，哦，后轮啊，好，听懂，错了，差不多。哎，真的，快了嘞，快要平了。啊，有没有换？